疗前的状况大概就是过敏体质，所以很常鼻塞，然后流鼻水、打喷嚏，然后常常会觉得呼吸不到空气，那也会比较容易想睡觉，然后睡眠品质不太好。现在的话，鼻子通了很多，然后感觉精神会比较好，然后睡觉的话也感觉打鼾的情况好像比以前还要好一点。